안녕하세요。今天是小个在韩国的第3天，可是今天天空不作美，下大雨，还收到了他们的大雨警报。现在呢，我们的第一站要来搭乘海云台的天空胶囊列车，它长得好可爱，是我想要来的景点之一。那我现在是在青沙浦站，胶囊列车有4种颜色，非常的可爱，然后就开在海岸线上，我们待会要来搭乘哦。我现在搭到的是绿色车厢，它总共有红色、绿色、蓝色、黄色，还有可爱造型的车厢。胶囊列车沿着海岸线行走，大约2公里，它的时速呢非常的缓慢。因为要让我们欣赏海景，大约30分钟的时间。不过呢，今天天空不作美，所以呢，现在在下大雨，我没有蓝蓝的海可以欣赏。一台车厢呢，最多可以坐到4个人，那你可以就是2个人、3个人、4个人，那价钱会有不同。小个抵达维普站喽，现在我要去韩国第2高的建筑海云台 X The Sky。台北101的高度508公尺，海云台呢411公尺，是韩国第2高的建筑物。全票的话是27000，敬老小孩是24000。如果你有搭乘胶囊列车或是其他的设施的话，那在出示票根会有在另外的打折。来看一下我的 view， 白白的云。好吧，虽然我知道今天上来真的看不到什么，不过呢，我还是要来体验一下高速电梯，至少来过了嘛。现在的高度是100楼，384公尺。那我要来走他们的透明步道。海云台是韩国第2高的大楼，也是最大型的观景台。它的高度有411公尺。我们从1楼上到100楼只要56秒，非常的迅速。在99楼呢是餐厅，98楼呢会有礼品店和全世界最高的星巴克。今天午餐我们选择了海云台海滩旁边的鳕鱼汤。今天一整天在釜山都收到大雨特报的简讯，玩得很不尽兴。原本是今天的飞机要回到台湾，不过到了机场才发现班机被取消，因为大雨的关系。所以呢，我又滞留了1天。今天我就玩到这里咯，我要去觅食了，来睡个觉，晚安，拜拜。